上气道咳嗽综合征它究竟是怎么回事？这是一个粉丝给我留的问题。他说他们家小孩2个多月前得了甲流，甲流好了之后还是一直咳嗽，特别是白天咳嗽比较严重。他们刚开始以为是肺的问题，所以就到诊所里面进行这个抗肺炎的治疗，一直不见好转。后面到医院里面，医生给他拍了胸片，发现其实肺里面没有炎症的表现。这时候医生就建议他说，你到耳鼻喉科里面去检查一下。然后耳鼻喉科的医生给他做了这个鼻镜，然后就发现他有这个鼻窦炎，鼻窦炎里面有很多的脓性分泌物，然后就告诉他说，你这个咳嗽其实不是肺炎，你这个咳嗽叫做上气道咳嗽综合征，我们以前也把它叫做鼻后滴漏综合征。医生就对这个鼻窦炎进行治疗，治疗之后鼻窦炎好了，他这个咳嗽的症状也就消失了。这个粉丝就觉得，怎么这么神奇呢？鼻窦炎怎么会引起咳嗽？那今天我们就借着这个案例，带着大家一起来了解上气道咳嗽综合征。那我们来看这个标本，这个标本它是一个人体的矢状切标本，切完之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位置是鼻腔这个位置是鼻腔的位置，鼻腔在这里，这是鼻前孔，然后后面这个是所谓的鼻后孔。那我们鼻腔再往下就到哪里呢？大家可以看到鼻腔再继续往下就是到这个咽的位置，到这个口咽，咽的后壁，然后再往下就到喉咽。所以我们整个鼻腔从前面一直到后面是跟我们的咽是连通的。从鼻腔这个地方你看这是鼻腔，然后这个位置是鼻咽的位置，再往下就是口咽，再往下就喉咽，可以到食管和气管。我们先有这个解剖学，我们先对这个解剖学的结构有一定的认识之后，我们就来讲什么叫做上气道咳嗽综合征。那么可以看到整个鼻腔的外侧壁这里给你插了很多条的管道，给你示意出来的是什么呢？示意出来的就是整个鼻腔的外侧壁有很多窦的开口。我们前面有给大家讲到过，我们整个鼻腔的周围有4组鼻旁窦，包括什么呢？包括你看在额骨的这个地方有一个窦，在这个地方有个空腔，叫做什么呢？叫做额窦。然后在蝶骨的这个地方，这个位置很深这里叫蝶窦。然后在哪里还有窦呢？在这个地方上颌骨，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是上颌骨的位置，上颌骨的位置还有一个窦叫做上颌窦。上颌窦开口在哪里呢？在这个地方，这条黑色的线给你示意出来的就是在中鼻道开口的上颌窦的开口。那下面还有谁呢？这条黄色的线给你示意出来的就是腮窦，总共就有4组鼻旁窦。那这4组鼻旁窦它都开口在哪里呢？在鼻腔里面。那这个鼻旁窦假如里面有炎症，也就是我们所谓的鼻窦炎，那这个鼻窦炎里面的这些脓性分泌物它就可以从哪里出来呢？它可以通过这些口流到鼻腔里面去流到鼻腔里面去。那正常情况下，这些脓性分泌物一般都是从这个鼻前孔的这个地方擤出来，但是有一些比较特殊你比如说它里面有鼻中隔的偏曲或者说脓性的分泌物比较多，它可以往哪里走呢？它可以往这个方向走，往后面咽的方向走。也就是说它往咽的方向走的时候就会出现什么问题呢？它往鼻咽往口咽和喉咽的方向走的过程中它就会刺激到这些黏膜刺激到黏膜之后你就会引发这个咳嗽的反射。特别是这些分泌物它比较粘稠的时候，它会粘在这个咽的这个地方粘在这里，所以有一些成年人他经常会有这种清嗓子的这个动作。你比如说他过一小会他这样了一下把里面的一小口痰吐出来，他就觉得舒服这个时候你也要警惕什么呢？你也要警惕是不是这种上气道咳嗽综合征，也就是说鼻炎或者鼻窦炎引起的这个脓性的分泌物刺激到咽后壁或者说跑到气管里面引起的这种咳嗽，这就是我们讲到的上气道咳嗽综合征的原因。它的主要原理是什么呢？就是我们鼻炎，包括急性鼻炎或者急性鼻窦炎、慢性鼻窦炎等等，这些炎症产生的脓性分泌物往哪里走呢？往鼻咽部、往口咽、往气管的方向走，然后去诱发这个咳嗽反射这个咳嗽不是肺的炎症诱发的或者我们以前把它叫什么？叫做鼻后滴漏综合征其实只有少部分的鼻腔的分泌物可以从这个鼻前孔这里出来，绝大部分的鼻腔分泌物它都是从鼻后孔的这个地方
流到咽流到食管里面去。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鼻腔它其实是24小时都在分泌鼻涕的这个时候我们可能不知道，我们整个鼻腔一天可以分泌多少鼻涕呢？它其实可以分泌大概1.5升左右的鼻涕相当于是多少瓶这个500毫升的怡宝矿泉水呢？大概3瓶这个怡宝矿泉水这么多。那分泌出来的这些鼻涕，它也是通过咽一直到食管里面进去，被我们吃进去。也就是说，讲一句比较恶心的话，就是我们一天要喝1升多的鼻涕。但是我们正常情况下，没有炎症的情况下，这些鼻涕通过我们的咽后壁下来它是不会诱发咳嗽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些透亮的鼻涕它没有刺激性，我们是不知不觉的就把它咽下去。但是因为某些原因，你比如说鼻窦炎、鼻炎，它这些是带有刺激性的这些脓性的分泌物经过鼻咽、口咽再到食管，甚至于到气管你比如说有些老年人这个会咽的功能不是特别好，不是特别敏感的话这个脓性分泌物有可能跑到哪里去呢？跑到气管里面引起气管炎都有可能。那这个上气道咳嗽综合征或者鼻后滴漏综合征它应该怎么办呢？其实我们确实经常会把它误认为是什么呢？是气管炎、肺炎等等去治疗。你想一下，你假如当成是肺炎或气管炎去治疗，能不能治好呢？治不好。本来你的肺或气管就没有炎症你还去治没有用它本身的原因是由于这个鼻的炎症鼻的炎症你比如说我们感冒甲流之后急性的鼻炎或急性的鼻窦炎可以引起分泌物增多吧这是第一方面的原因那第二方面的原因有什么呢？变异性的鼻炎，你比如说季节性的这种花粉刺激之后形成的这种变异性过敏性鼻炎也可以吧。还有很多因素，你比如说鼻中隔的偏曲等等，它也可以引起这种脓性的分泌物增多。那我们对于这种上气道咳嗽综合征的治疗应该集中在哪里呢？应该是集中在它的病因它的病因是什么呢？你假如有鼻窦炎，那你就是治鼻窦炎；有过敏性鼻炎就治过敏性鼻炎。所以它的治疗方式是多种多样，就是说你是哪一种炎症，我针对这个鼻腔进行相应的治疗，把这里治疗好之后，那自然而然的你的咳嗽症状就会消失